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女汉子说电影。七仙女大家都不陌生吧？今天小编就为大家带来一部七仙女穿越到现代，与是潜伏在校园斩妖除魔匡扶正义的电影。俗话说，天上一天，地上一年。在参加蟠桃宴之后，无聊的七仙女就想先到凡间游玩一番。只有她们在各大超市买买买，吃吃吃，还换上了现代的衣服，游走在城市的各个角落。这仙女下凡的生活就是潇洒呀。晚上，小七发现了一道红光。调查之后，他们发现这里有人利用人类修炼邪术。为了弄清事实，他们就找到了土地公，可土地公却不知是何人所为。但土地公告诉他们，这里的学校有怪事发生。于是七位仙子就华丽地出现在了学校，看到这么多美丽的女孩，回头率真是100%。之后，他们找到了校长，并用钱让校长让他们入学。他们本身就是仙女下凡，颜值那是杠杠的，一出场就吸引了同学们的目光，唯独张成对他们没有丝毫波澜，这还引起了学校校花的不满，找了很多人想约架，不过还没出手就被教导主任喊回家收麦子去了。而学校的富豪男为了博得他们的好感，用钱买通同学来表演球技，不过真的是太无聊了，于是他们就用仙法让他出尽洋相。这时小七发现张成鬼鬼祟祟地带着一个同学出去，当他追出来的时候，张成他们已经不见了。之后同学就被带到了树林中，还遭了暗算。原来张成的父亲正在研制续命之法，和他们合作还有一个黑袍人，他们的手下妖狐在暗中控制了张成，让张成带着同学去树林。但这些话被张成偷听到，他劝爸爸停止这样的行为，却被爸爸教训了一顿。隔天，仙女们发现了和张成一起出去的同学，而此时他的魂魄已经被人吸走了。他们为了调查真相，就找到了张成。可此时狐妖再次施法，张成也痛苦地离开了。他不受控制地带了一个女孩来到了森林。危急时刻，仙女出现救了女孩，而张成也被黑袍人带走了。之后，妖女再次给张成吃了一颗药丸，控制了张成。黑袍人来到张成父亲这里，拿走了他收集的灵魂，并来到树林中开坛做法。而土地公和仙女也重创了妖女。之后，几个仙女会合，找到了黑袍人。原来他是被贬下凡间的哮天犬，现在的他想收了七仙女，用他们的灵魂帮自己提升法力。可小七并不在这里，小七感受到姐姐们有难，赶忙过来帮忙。关键时刻，张成替小七挡了一掌，其他姐姐们也被土地公救醒。可是几个人合力还是打不过哮天犬。这时从天而降一个小女孩，她就是太上老君，并且几招就让哮天犬变成了狗。大家念在张成的心底并不邪恶，就救了他。之后几人告别了土地公，回到天庭给王母娘娘祝寿去了。故事虽然不是好故事，但七仙女穿越的题材却是很有新意的。喜欢看美女的小伙伴们可以搜索仙女特工队观看哦。感谢收看本期的视频，喜欢的不要忘记关注转发哦。